好，大家好，现在在你们面前的是2025款的熊猫 mini， 应该除了我们以外，没有媒体老师会拍这个车了，哼，不愧是我。然后这辆车型是2025款的 mini， 旁边就是2024款的 mini。2024款跟2025款有什么区别呢？第一个是大灯啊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骑士版啊，当然旁边也不是骑士版。它最大区别其实是大灯改变啊，原来的熊猫 mini 是传统的卤素大灯，它现在变成了 LED 大灯，全 LED。这是最大的改变，整个照射面积、亮度都会更高一点。但是对于小车来说，我觉得其实，大差不差。这实用项啊，它2025款的 mini 更多的是这种实用项的提升。一个是大灯每天都能用到，我觉得倒是好提升。然后另外一个事情是，它的整体的内装方面是有进步的。哎，这个车型打不开，我们让它去拿钥匙了。就是内装上面是不一样了啊，新款跟老款是完全不一样了。我们等钥匙带了以后，我给大家看一下。整体的熊猫 mini 骑士版也好，卡丁车版也好，其实都卖得不错。刚刚我看到很多人在那边看新渊的时候说，这车卖多少钱？就我发现大家可能还是就是买代步车嘛。宁波的人来说，就是可能也不一定要买新渊，买辆熊猫 mini 可能也够了。然后这样骑士版就是更多的是外形上面的跟传统的 mini 之间的区别啊，更多是外观造型，其实跟卡丁车都一样的。卡丁车跟骑士版的最大区别就是外观上的区别，它本质上是一辆车。我觉得这个东西就小车可以做出不同的风格啊，就是而已。但是我还是比较喜欢这种小车的。然后熊猫骑士版是一个非常成功的改款，因为它确实是整体带动了熊猫 mini 的销量。这是可感知到的。我们等钥匙看一下内在。内在部分其实能聊的部分也相对来说不多吧。一个是内装上面的区别，另外一个是在现在的副驾驶有个气囊了。你们看到前面是普通版，普通版是没有气囊的。普通版下面是一个巨大的凹槽，就是可以放纸巾啊，什么储物空间会比较大一点，你看到。但是在新款里面，这个储物空间没有了，变成了一个气囊。因为以前熊猫 mini 跟同级别的对手去对比，同级别都是两个气囊的，它只有单气囊。这也是熊猫 mini 大家一直以来会在说的一点啊，它还是明显的说白了听取了消费者的一点需求啊，包括它整体的那个大耳门触角中间的那个也改变了，看跟我们打开了，整个绿色还是非常的好看的。实话实说，熊猫 mini 的配色还是有点审美在里面的。然后整体的内装上面，这边都是2个 Type A 的接口，然后这边是实体按键的空调口，包括双闪，包括这块屏幕。其实熊猫 mini 在这个级别里面比较优势大的点是它这个智能的车机啊，在这个级别里面大部分是连车机都没有，它是一个相对来说比较智能的车机，然后下面有一个挂钩。这是它内装上面的最大改变嘛，这个地方原来是储存槽，现在都没有了，现在变成了2个大气囊。对于普通消费者来说是更加实用的升级啊。实话实说，这点空间我觉得本身对吧够用就好。这个车型空间其实做挺好的，这些小车侧边的储藏空间都是比较大的，前面放纸巾，边上也可以，但是气囊还是很实用的，这个要夸一夸。而且它现在是加量不加价啊，整个熊猫 mini 的加了气囊以后，加了新的配置以后，它是并没有加价的。然后这个方向盘也是全新设计的，相对来说会更加的可爱一点，会更加的符合新时代的审美一点。我觉得这次的改变还是比较成功的，多功能方向盘，包括这个方向盘上面手感啊，我发现现在哪怕是这种硬塑料的，我们以前会说这种我们叫搪塑材质的方向盘，大家可能接受度没有那么高啊，感觉好像很 low。但是其实你到2024年，我们国内在这些搪塑材料上面的应用上面，你会明显发现它更加细腻了，然后更加软了。我说实话，哪怕是更高规格的，我们以前说我们完全无法接受壳，就是仿皮，现在在国内车里面，其实你会发现很多车的也在用仿皮，你也分不出它跟真皮之间的区别。但是哪怕跟仿皮之间是有区别，但是普通的皮跟那个真皮之间区别没那么大。这个是老式方向盘，老式方向盘是没有带那个多功能的，也会更加的传统一点吧，就是这样子。这是关于熊猫 mini 全新的2025款的改款，我们就不再过多赘述了。这辆车是120公里的版本。